婆婆有个特异功能，每当我和总裁老公攀上巅峰，她的电话都会准时来打断兴致。当第999次恩爱被打断，我夺过手机摔在地上。你妈都这样，装病多少次了？今天你要是接这个电话，我们就完了。老公叹了口气，把手机捡起来放到一边，抱着我说：“好，不接。”可第2天才知道，昨晚婆婆突发脑溢血，因为没人接电话耽误抢救，瘫了。一时间，我成了所有人谩骂指责的罪人。我为了赎业，辞去工作，伺候瘫痪婆婆9年。我一次次承受她的羞辱殴打，以为这辈子都会这样过下去。直到第9次被瘫痪婆婆撕烂结婚证，我去民政局补办。在今年第9次被瘫痪在床的程母把结婚证撕烂后，于婉然突然累了。她低头看着手中被撕成2半的结婚证，鲜红的封皮上还沾着刚才程母泼过来的鸡汤。每次程母发脾气，这本结婚证总是第一个遭殃。看什么看？程母靠在病床上，声音尖利。要不是你这个丧门星，我会瘫在这破床上。于婉然默默捡起地上的碎片，手指被锋利的指边划出一道口子。她没出声，只是轻轻擦了擦溅在白色裙子上的油渍。装什么可怜？程母抓起床头的水杯又要砸过来，滚出去！看见你就烦。水杯擦着于婉然的耳边飞过，砸在墙上碎了一地。她慢慢退出病房，轻轻带上门，靠在走廊的墙上深深吸了口气，消毒水的气味钻进鼻子，让她想起这2年来无数个在医院度过的日夜。她掏出手机，给陈墨川发了条信息：老公，要不给妈找个护工？妈今天又……消息显示已读，但迟迟没有回复。于婉然盯着屏幕看了10分钟，最后锁上手机，决定去民政局补办结婚证。民政局的大厅里人不多，于婉然把破损的结婚证递给工作人员，对方翻看了一下，在电脑上查询后皱起眉头：于女士，您的离婚冷静期还有7天，现在不能补办结婚证。什么离婚？于婉然以为自己听错了，工作人员把屏幕转向她，系统显示您丈夫提交了离婚协议，现在处于冷静期。于婉然的手指紧紧抓住柜台边缘，指节泛白。她突然想起上周程墨川拿给她签的文件，他说是医院的费用清单，她忙着照顾程母，看都没看就签了字。工作人员同情地看着她：您要撤销离婚申请吗？身后排队的人开始窃窃私语：这不是程家的媳妇吗？听说死缠着程少爷不放，可不是，听说当年要不是他，程少爷母亲的腿还有的治。于婉然低头看着无名指上的戒指，心像针扎似的疼。不用了，7天后就能领离婚证了是吗？她轻声开口。得到肯定的答复后，于婉然逃也似的离开民政局，站在烈日下却觉得浑身发冷。她拦了辆出租车回医院，路上程墨川终于回信息了：公司忙，晚上再说。她反反复复的打开聊天框想质问，却什么也没发。医院走廊安静的出奇，于婉然走到程母的病房前，听见里面传来阵阵笑声。她轻轻推开门缝，眼前的景象让她愣在原地。程母正站在床边，双腿稳稳地撑着地，手里拿着叉子吃水果。林薇坐在一旁削苹果，而程墨川那个说着自己忙的人，正温柔地给程母按摩肩膀。装瘫这招真绝了，程母得意地说。那死丫头肯定想不到我早就能走了。阿姨别这么说，林薇娇嗔道，婉然姐照顾你很辛苦的。哼了一声，那是她欠我的，要不是她拦着墨川不接电话，我至于在医院躺这么久？于婉然的手死死抓住门框，她看着程墨川，她的表情有些复杂，但并没有反驳母亲的话。离婚协议都签了，他怎么还不滚？程母突然问。程墨川低声说，还在冷静期，而且什么？程母厉声打断，你别告诉我你还舍不得，微微哪点不如他啊？程墨川的声音骤然提高，离婚的是我自有考量，您好好休息。行了，随你便，反正婚都离了，他想当免费保姆就让他当。程母不耐烦的摆手，于婉然慢慢后退，眼泪模糊了视线。原来他离婚的事，他是最后一个知道的。他转身离开，病房里的笑声继续传来。于婉然站在窗前，掏出手机拨通了一个很久没联系的号码。喂，是我。他的声音异常平静，帮我离开这里，越快越好。电话那头沉默了一会，都想好了。于婉然看着窗外的梧桐树，树叶在风中轻轻摇晃。2年了，我欠他们家的也该还清了。挂掉电话，他看了一眼程母的病房方向，笑声依旧，其乐融融，像极了一个幸福的家。只是这个家里从来就没有欢迎过他。于婉然没有再回去病房，她转身打了车回到家里。直到晚上，程墨川推开门时，于婉然刚和好整理的行李箱，她没抬头。妈今天又摔了3次碗，说我不如林薇贴心。她病了2年，脾气差很正常，你让一下她怎么了？程墨川扯松领带，声音里压着不耐。我让。于婉然突然笑了，拎起白天那件被鸡汤泼脏的裙子。这是今早他故意泼的。够了。程墨川一把夺过衣服摔在床上。于婉然，你以前不是这样的。我以前什么样？他猛地站起来，眼眶发烫。是每天5点起床给你妈熬粥的样子，还是跪着擦地被她骂丧门星的样子？程墨川喉结滚动，别开脸。你明知道我妈为什么瘫在床上？空气骤然安静下来，于婉然的手指陷进掌心。那个电话，2年前那个晚上，他们刚缠绵完，程母的电话就打来了。别接。他当时赤脚踩在地毯上，手臂环住她的腰。今晚是我们结婚纪念日，就1分钟。程墨川犹豫了，低头吻她。你每次都这么说。他突然崩溃，夺过手机摔在地上。你妈都这样装病多少次了？今天你要是接这个电话，我们就完了。他记得程墨川当时的眼神，震惊、无奈，最后变成妥协。他叹了口气，把手机捡起来放到一边，抱着他说：好，不接。可第2天才知道，昨晚程母突发脑溢血，因为没人接电话耽误抢救，瘫了。是我欠他的。于婉然听见自己嘶哑的声音。所以这2年我当牛做马，活该被你妈土一身饭，活该被林薇当佣人使唤。程墨川突然烦躁地抓了把头发。林薇明天搬来住。什么？我妈喜欢她。他语气软下来，像在哄小孩。就住几个月，等她病情稳定，就让林薇搬走。程墨川。于婉然轻声打断，我今天去民政局了。他身体明显僵住。工作人员说我们的离婚冷静期还剩7天。他盯着他僵住的神情。1个月前你让我签的，原来是离婚协议。你知道了。程墨川一把抓住他手腕。那是我妈以死相逼，我只是先哄着她。哄她连通知我一声都不肯。他猛地抽回手。7年感情，我连知情权都不配有了。你能不能别这么咄咄逼人？我夹在中间有多难，你知不知道？程墨川被激怒了。于婉然愣住了。他恍惚想起，他第一次带他回家见家长时，程母当着他面把汤泼在他身上。我们程家的儿媳只会是林薇。那晚他搂着她在阳台道歉。我妈脾气差，你多担待，我夹在中间很难的。后来婚礼上程母拒不出席，他握着她的手说：我妈一时接受不了，我们再给她点时间。再后来程母瘫痪，他跪着求他辞职照顾。婉然，现在只有你能帮我了。每一次他都心软了。
程墨川，他突然累了，你还爱我吗？他愣了下，脱口而出。当然爱，别让我为难。婉然，于婉然泄了气，反正只剩7天，算了。他沉默地点了点头。林薇睡客房，他最终生硬地转移话题。你早点休息。门关上后，于婉然瘫坐在床上，月光透过窗帘缝隙漏进来。他看见床头柜上蒙灰的相框，照片里程墨川正背着他在海边奔跑，浪花溅湿了他的裙摆。他回头笑着，抓紧了，程太太。7年感情不过一场泡沫。他摸出手机发了一条消息：几天后按计划接我。刚按下发送，楼下突然传来砰的一声巨响。于婉然下楼，看到程母被林薇推着，一群人浩浩荡荡地放下东西。哟，终于舍得下来了。程母掀起眼皮，嘴角挂着冷笑。我还以为你要在房里躲一辈子呢。阿姨刚做完康复治疗，医生说要多走动。林薇站在一旁，手里拿着杯茶，温温柔柔地开口。康复治疗。于婉然看向程母的腿，程母得意地拍了拍膝盖。怎么很意外？医生说我恢复得不错，再养一阵子就能彻底好了。他抬手指了指楼上，微微从今天起住这儿，方便照顾我。你不同意也要同意。于婉然没说话，勾起唇，目光转向站在一旁的程墨川。他抿了抿唇，低声道：婉然已经同意了。可算懂事了一回。程母愣了一下，随即嗤笑。阿姨。林薇立刻笑起来，亲昵地挽住程母的手臂。我帮您把行李搬上去吧。程母拍拍他的手，去吧，挑姐喜欢的。林薇眼睛一亮，噔噔噔跑上楼。没过多久，楼上就传来哐当一声巨响。于婉然抬头，看见林薇正指挥着佣人拆下走廊的装饰画，那是他和程墨川一起挑的，画上是他们第一次约会的那片海。这画太土了，配不上现在的装修。林薇笑嘻嘻地把画扔到一旁，又指着墙上的照片，这些也撤掉吧，看着碍眼。照片一张张被扯下来，其中有一张是他们的婚纱照。程墨川站在楼梯口，眉头皱了皱，似乎想说什么，最终却只是看向于婉然，让他们折腾吧，回头再挂上去。于婉然扯了扯嘴角，没说话。林薇从楼上探出头，娇声道：墨川哥，我想住主卧，主卧离阿姨的房间近，方便照顾。程母立刻点头，对，微微有心了。程墨川下意识看向于婉然，似乎想等他反对，可于婉然只是平静地点点头。行，我搬去客房。他转身上楼，程墨川一把拽住他的手腕，你很不对劲。于婉然回头看他，怎么了？不是你们说要让他住进来吗？可你，程墨川眉头紧锁，你以前不会这样。以前他轻笑一声，这样不是正合你意。他挣开他的手，径直走进主卧，开始收拾自己的东西。程墨川跟进来，站在门口看着他把衣服一件件塞进行李箱，终于忍不住开口：你到底怎么了？于婉然头也不抬，给你们腾位置。程墨川喉结滚动，最终什么都没说。晚上7点，于婉然下楼吃饭，餐厅里，程母、林薇和程墨川已经做好，桌上摆满了菜。林薇正夹了一块鱼肉放到程母碗里，程母笑的眼睛眯成一条缝，还是微微贴心。程墨川抬头看见于婉然，招手道：过来吃饭。于婉然走过去，刚坐下，目光扫过餐桌，突然顿住，整桌菜全是他不能吃的，海鲜、芒果、花生，每一样都是他过敏的东西。他抬眸对上程母似笑非笑的眼神，程墨川浑然不觉，夹了一只虾放到林薇碗里，尝尝这个，你最爱吃的。谢谢墨川哥。他又给程母盛了一碗汤，转头看向于婉然时，发现他一动不动，皱眉道：别耍脾气了，饭还是要吃的。于婉然怔住，他不记得了，他海鲜过敏，曾经因为误食一小口虾，半夜被送进医院。那时候程墨川守了他一整夜，红着眼睛说：以后我一定帮你把所有过敏的东西都挑出来。而现在他给林薇夹虾，给程母盛汤，却连他不能吃什么都不记得了。他垂下眼，拿起筷子挑了一根青菜慢慢嚼着。程母突然开口：墨川，微微跟了你这么久，什么也不求，就想要个婚礼，你看。程墨川筷子一顿，下意识看向于婉然。林薇立刻委屈道：阿姨，别为难墨川哥了，我没关系的。程母拍拍他的手，这怎么行？总不能让你没名没分的跟着。餐桌上安静了几秒，程墨川犹豫了一下，低声道：等我和婉然商量一下。不用商量。于婉然突然开口，所有人看向他，他放下筷子，平静道：可以。整桌人瞬间安静，程母瞪大眼睛，程墨川猛地抬头：你说什么？于婉然站起身，我吃好了，你们慢用。他转身上楼，身后传来程母的嘀咕：吃错药了。刚走到楼梯口，程墨川追了上来，一把拉住他。你刚才的话什么意思？于婉然回头看他，不是你们要办婚礼吗？我同意了。那只是做做样子，我妈刚出院，我不想让她不高兴。他点点头，随你。程墨川盯着他的眼睛，似乎想从中看出点什么，最终低声道：你放心，离婚申请我会在冷静期结束前撤销的。好。他松了口气，伸手想摸他的头发，真乖。他偏头躲开，嘲讽地勾了勾唇，转身上楼。程墨川站在原地，看着他的背影，心里突然涌上一股说不清的不安。第二天，程墨川去了公司，于婉然才从客房里走出来。楼下，程母已经坐在餐桌前，手指不耐烦地敲着桌面。见于婉然下楼，立刻冷声道：愣着干什么？还不赶紧伺候我洗漱？以往这个时候，于婉然会立刻去端热水，拿毛巾，蹲下来替他擦脸、梳头，甚至跪着给他穿鞋。可今天，于婉然只是淡淡地扫了他一眼，径直走向厨房，给自己倒了杯牛奶，又慢条斯理地烤了片面包。程母脸色瞬间阴沉。你聋了？林薇见状，连忙柔声道：阿姨，我来伺候您。他蹲下来，动作生疏地给程母擦脸，眉头却微不可察地皱了一下。于婉然坐在餐桌旁，冷眼看着这一幕，忽然觉得自己真傻。他伺候了程母2年，端茶倒水，擦身喂饭，甚至在他故意把饭菜吐在自己身上时，还要笑着收拾干净。而现在，林薇只是擦个脸，就已经满脸不耐。程母却浑然不觉，还拍了拍林薇的手背，慈爱道：还是微微懂事。吃完早餐，程母突然说想出门晒太阳。婉然推轮椅，他命令道。于婉然放下杯子，淡淡道：林薇不是挺会伺候人吗？让他推。程母脸色一僵，林薇也愣住了。你……程母刚要发火，林薇连忙陪笑：阿姨，我来推您吧。程母冷哼一声，勉强同意了。3人出了门，林薇推着轮椅，于婉然走在旁边。走到一个下坡路口时，林薇突然哎呀一声，脚下一滑，猛地推了于婉然一把。于婉然猝不及防，整个人往前冲了一步，手肘撞在轮椅上，轮椅瞬间失控，顺着斜坡猛地滑了下去。
妈！于婉然瞳孔骤缩，条件反射的冲过去想拉住轮椅，可就在他即将抓住扶手的一瞬间，程母突然回头，猛地推了他一把，滚开！于婉然踉跄的后退，直接跌进了马路中央。砰！刺耳的刹车声响起，他的身体被狠狠撞飞，重重摔在地上。剧痛席卷全身的最后一秒，他看到林薇站在路边，扶着程母，嘴角勾起一抹冷笑。醒了。程墨川的声音从旁边传来，于婉然艰难的转头，看到他坐在床边，眉头紧锁，眼里有一丝心疼，但很快被愤怒取代。你知不知道你骨折了？他声音低沉，医生说再偏一点你就没命了。于婉然张了张嘴，喉咙干涩。是林薇推的我。程墨川脸色瞬间沉了下来。到了现在，你还在诬陷别人？我没有。于婉然挣扎着撑起身子，是你妈把我推进车流里的。够了！程墨川猛地站起来，眼底怒火翻涌。我妈刚醒，说是你推的她，林薇也亲眼看见是你撞的轮椅。于婉然死死盯着他。查监控。查什么监控？程墨川一把攥住他的手腕，声音压抑着怒意。我妈是什么人我不知道，林薇那么温柔，有什么理由害她？于婉然忽然笑了，笑得眼眶发红。他谁都信，就是不信他。他伸手按了床头的呼叫铃，护士进来时，于婉然直接道：报警。程墨川脸色骤变。你疯了！警察很快来了，询问情况时，程墨川冷着脸打断：他精神有问题，有抑郁症，经常幻想别人害他。警察狐疑地看向于婉然，于婉然平静道：我要求调取路口的监控。程墨川压低声音对警察道：抱歉，他最近情绪不稳定，我会带他去精神科治疗。警察犹豫了一下，最终只是做了简单记录便离开了。病房门关上，程墨川一把扣住于婉然的肩膀，声音冰冷：你非要把事情闹大？于婉然抬眼看他，我只是要一个真相。真相？程墨川冷笑：你从昨天装到现在，就是为了今天一举害死我妈，诬陷林薇。于婉然，你够狠的。于婉然不再说话，只是静静地看着他。程墨川被他这种眼神刺得心头一颤，可下一秒，林薇突然推门进来，红着眼眶道：墨川哥，阿姨醒了，她说就是婉然姐推的她。程墨川眼神彻底冷了下来。果然，他松开于婉然，转身对门口的保镖道：送他去电击室。于婉然被按在床上，四肢被束缚带绑紧。程墨川站在门口，眉头紧锁，似乎有一瞬间的犹豫。林薇却突然上前，轻声道：墨川哥，阿姨说她现在情绪很不稳定，万一再伤害自己。程墨川闭了闭眼，冷声道：开始。电流接通的一瞬间，剧痛如潮水般席卷全身。于婉然死死咬住嘴唇，直到血腥味在口腔里蔓延。是不是你推的？他没回答。电流再次袭来，他的身体不受控制的痉挛，喉咙里溢出痛苦的呜咽。程墨川站在一旁，手指微微发抖，突然开口：够了。林薇却按住他的手臂，柔声道：墨川哥，阿姨说了，不让他吃点苦头，他不会说实话的。程墨川攥紧拳头，最终别过脸。第三次电击时，于婉然终于崩溃，嘶哑道：是我推的。程墨川猛地回头，眼底闪过一丝痛色，可很快又恢复冰冷。早承认不就好了？他走上前，伸手想摸他的脸，却被他偏头躲开。他手指僵在半空，最终收回，冷声道：关他2天，让他冷静冷静。说完，他转身离开。林薇却没急着走，而是对医生使了个眼色。被关了2天，门被推开时，刺眼的光线照进来。于婉然下意识蜷缩起身子，往墙角躲了躲。程墨川站在门口，眉头紧锁。怎么回事？医生站在一旁，刚要开口，林薇已经快步走进来，柔声道：墨川哥，婉然姐受苦了，还是赶紧带她回去吧。他伸手想去扶于婉然，却被猛地躲开。于婉然低着头，长发散乱的遮住脸，右手手腕上还缠着绷带，指尖微微发抖。程墨川盯着他，语气有些不悦：不就是关了2天，怎么这副样子？医生欲言又止，林薇却已经挽住程墨川的手臂，轻声道：姐姐右手还伤着呢，肯定不舒服。程墨川皱了皱眉，走上前，伸手想摸于婉然的头发。婉然回家了。于婉然猛地一颤，条件反射的往后缩了缩。程墨川的手僵在半空。回去的路上，于婉然靠在车窗边，目光空洞的看着窗外飞逝的景色。明天。程墨川突然开口，声音有些迟疑：我和林薇的婚礼只是走个过场。于婉然没说话。你知道的，只是为了哄我妈高兴。他侧头看了他一眼。离婚申请我会撤销的，我和他什么都没发生。于婉然依旧沉默。林薇坐在副驾驶，回头柔声道：婉然姐，待会儿陪我去选婚纱吧。程墨川皱眉，他还在养伤。可婉然姐结过婚，一定知道什么款式合适。林薇眨了眨眼，语气无辜。而且我也想让她帮我参考参考。程墨川犹豫了一下，最终看向于婉然：一起去。好。婚纱店里，这件好漂亮。他伸手抚过裙摆，回头冲程墨川甜甜一笑：墨川哥，我喜欢这件。于婉然猛地抬头，那是他的婚纱。他母亲生前是顶尖婚纱设计师，这件婚纱是他亲手为女儿设计的一座，全世界仅此一件。婚后因为太过贵重，一直寄存在这家婚纱店里。不行。于婉然声音发颤：这是我的。林薇委屈地看向程墨川：可我真的好喜欢。程墨川沉默了一会儿，最终低声道：婉然，一件婚纱而已，让给他吧。你明知道这意味着什么？于婉然不可置信地看着他，那是他母亲留给他的最后一样东西。再订一件就是了。程墨川别开眼，语气冷淡。林薇已经迫不及待地让店员取下来试穿。于婉然站在原地，指尖深深掐进掌心，却感觉不到疼。林薇穿着那件婚纱走出来时，店员们纷纷惊叹：真好看，简直像量身定做的一样。林薇转了个圈，她得意地看向于婉然：婉然姐，你觉得呢？于婉然死死盯着他，喉咙像是被什么堵住，一个字都说不出来。程墨川站在一旁，目光复杂，最终只是道：挺合适的。林薇笑得更加灿烂，突然哎呀一声，脚下一绊，整个人摔倒在地，刺了。婚纱的裙摆被撕裂，于婉然脑子嗡的一声，疯了一般冲上去，一把推开林薇，颤抖着抱起婚纱。你故意的。林薇顺势跌进程墨川怀里，眼眶瞬间红了。我不是故意的，婉然姐，你为什么要推我？程墨川一把扣住于婉然的手腕。于婉然，你发什么疯？这是我妈留给我的最后一件东西。于婉然抬头看他，眼泪砸在婚纱上。程墨川怔了怔，似乎有一瞬间的动摇，可林薇已经抽泣着靠在他肩上。墨川哥，我好疼。他闭了闭眼，冷声道：别再继续丢人现眼了。说完转身离开。店员们面面相觑，窃窃私语：真可怜，听说都是因为他，程总的母亲才瘫痪了2年呢。于婉然跪在地上，一点一点捡起散落的钻石和碎沙，眼泪砸在手背上，烫得生疼。她紧紧抱着破损的婚纱，崩溃的哭出声。就像她的爱情曾经璀璨如钻石，如今碎得一文不值。于婉然站在婚礼现场的角落，指尖死死掐进掌心。明天就是离婚冷静期结束的日子，她终于可以彻底离开这里。可今天她还得亲眼看着程墨川和林薇的婚礼。红毯两侧坐满宾客，程母坐在轮椅上，笑得开心。音乐响起，
程墨川穿着笔挺的黑色西装，挽着林薇的手缓步走来。于婉然恍惚想起自己结婚那天，同样的礼堂，同样的红毯，程墨川紧张的手心出汗，却紧紧握着她的手，低声说：“婉然，我终于娶到你了。”而现在，他挽着另一个女人，目光平静地走过他曾经走过的路，一滴泪猝不及防地落下。于婉然慌忙低头擦掉，却听见周围宾客的窃窃私语：“那不是程总前妻吗？怎么还有脸来？听说精神有问题，差点害死程老夫人。”则真可怜。他恍若未闻，只是怔怔地看着台上的程墨川。他似乎感应到什么，目光在台下搜寻，最终落在他泪流满面的脸上。他顿了顿，眼神复杂，却终究什么都没说，只是转过头继续完成仪式。婉然，你会理解我的，对吧？婚礼结束后，宾客散去，于婉然刚走到主卧门口，里面突然传来一阵暧昧的声响。墨川哥，轻点。林薇娇媚的声音像一把刀，狠狠捅进于婉然的心脏。她浑身僵硬，指尖发抖，却听见程墨川低沉的喘息。别出声。怕什么？林薇轻笑，反正他迟早要知道的。闭嘴。你后悔娶她吗？林薇突然问。于婉然屏住呼吸，房间里沉默了几秒，随后传来程墨川烦躁的声音：“后悔。”这两个字像烙铁，烫得于婉然五脏六腑都疼。她想起结婚那天，她在神父面前郑重地说：“这辈子都不会后悔。”而现在，她说后悔，她不想再听，转身踉跄着回到客房，关上门，瘫坐在地上。隔壁的动静持续到深夜，床板的吱呀声，林薇的娇喘，程墨川的低吼，最后程母欣喜的声音传来：“早点怀个孩子，妈等着抱孙子呢。”于婉然靠在墙边，笑得眼泪止不住的往下掉。第二天早上，于婉然已经收拾好了所有行李，她低头看了看手机，今天是最后一天。楼下传来欢声笑语。于婉然走下楼梯时，程墨川正弯腰给程母系丝巾，林薇拎着精致的小包站在一旁，三人其乐融融的画面像极了一家人。哟，起这么早？程母瞥见他，笑容立刻冷了下来。我们要出门，你记得把主卧床单换了。阿姨，让佣人坐吧，婉然姐手还伤着呢。林薇故作体贴，程墨川这才注意到于婉然，眉头微蹙。你要去哪？今天是冷静期最后一天。他直视她的眼睛，声音平静的可怕。去民政局。程墨川愣了一下，我今天答应带妈和微微去温泉酒店。空气凝固了几秒，你去撤销吧。他突然开口，等我陪他们玩2天，一切还和以前一样。好。他低下头，轻轻应了一声。程墨川松了口气，转身去扶程母。妈，上车吧。于婉然站在原地，看着那辆黑色迈巴赫缓缓驶出庭院，直到彻底看不见了，他才抬手抹掉脸上的泪水，拎起一旁的行李箱，头也不回地走向大门。刚一落下时，发出咔嗒一声轻响。这是离婚证，请收好。工作人员递来一个暗红色本子，财产分割协议已经生效，您前夫签过字的。于婉然看都没看，直接把离婚证塞进快递文件袋，填了程家别墅的地址。麻烦寄到这个地址，老夫。走出民政局，派来接自己的车早已停在路边，见他出来立刻挥手。于婉然拉开车门，突然想起什么似的，从口袋里摸出那枚婚戒，程墨川当年跪在海边给他戴上的，那圈还刻着 forever。他盯着戒指看了2秒，抬手扔出窗外，叮的一声落在马路中央，很快被疾驰而过的车轮碾。走吧。他关上车门，再也不回来了。车子驶离民政局，于婉然靠在车窗上，看着窗外熟悉的街景，一点点后退。他以为自己会哭，可是眼睛干涩的发疼，一滴眼泪都没有。饿不饿？林晓握着方向盘，余光瞥他，要不要先去吃点东西？于婉然摇摇头，手指无意识地摩擦着无名指上那一圈淡淡的戒痕。戒指摘下来的时候，皮肤比别处白一些，像是永远留下了印记。别看了。林晓伸手盖住他的手，那种男人不值得。于婉然轻轻嗯了一声，转头继续看向窗外。机场人来人往，林晓拖着行李箱走在前面，时不时回头看他一眼，像是怕他突然消失。于婉然跟在他身后，脚步虚浮。拿着。林晓把登机牌塞进他手里，一会儿上飞机睡一觉，到了我叫你。于婉然低头看着登机牌上的目的地，一个他从未去过的南方城市。他张了张嘴，想说些什么，最终却只是点了点头。想哭就哭。林晓递过来一张纸巾，憋着干什么？于婉然摇摇头，把眼泪逼了回去。他不能哭，至少现在不能哭出来，就好像他还在乎似的。飞机起飞时，失重感让他的心猛地一沉，他抓紧扶手，闭上眼睛。难受。林晓问。不是，他轻声说，只是想起上次坐飞机是和他一起去度蜜月。别提那个混蛋了。林晓翻了个白眼。于婉然不再说话，转头看向窗外。空姐送来餐时，他机械地拿起叉子，却一口都吃不下去，胃里沉甸甸的，连呼吸都觉得费力。多少？吃一点。林晓皱眉，你看看你现在瘦成什么样了。于婉然勉强咽下一口面包，喉咙像是被什么堵住了，哽得生疼。飞机降落时，夜幕已经降临，陌生的城市灯火通明。于婉然站在机场出口，冷风吹起她的头发，她突然觉得茫然。这里没有程墨川，没有程母，也没有那些让她窒息的日子。我弟来接我们。林晓指了指不远处一个高个子男生。于婉然看着那个陌生的年轻男人，怎么也无法把他和记忆里那个胖乎乎的小男孩联系起来。婉然姐，林朗接过他的行李，路上累了吧？他的声音很温和，带着一丝关切。车上，林晓突然拿出一个小钳子，手机给我。什么？卡巴了。林晓干脆利落地取出 SIM 卡，打开车窗扔了出去。从今天开始，你自由了。于婉然看着窗外飞逝的街景，眼泪终于落了下来。林朗从后视镜看了他一眼，轻声说：“阳台给你放了画架，我姐说你以前很喜欢画画。”于婉然怔了怔，突然想起自己已经很久没有拿起画笔了。结婚后，程墨川总是很忙，程母又需要人照顾，他渐渐忘了自己曾经也是个喜欢在画布上涂抹颜色的女孩。红灯亮起，车子停下，街边有对情侣在吵架，女孩哭着把包砸在男生身上。于婉然别过头，眼泪流得更凶了。别看了，都过去了。林晓伸手握住她冰凉的手指，是啊，都过去了。7年的感情，2年的婚姻，最后只剩下这一身的疲惫和一颗千疮百孔的心。车子驶入小区，停在一栋安静的公寓楼下。于婉然抬头看了看，到家了。林朗说。于婉然站在陌生的楼道里，突然意识到，从今以后，他再也没有可以回去的那个家了。心脏像是被一只无形的手狠狠攥住，疼得他弯下腰。这一路克制的难过让他嚎啕出声。温泉酒店的水雾氤氲，程墨川靠在池边，温热的水流舒缓了他紧绷的神经。程母坐在轮椅上，被林薇推着慢慢靠近池边，脸上挂着满意的笑容。这地方选的不错，比家里舒服多了。程墨川笑了笑，伸手替他拨开被水汽沾湿的鬓发。妈，您腿刚好，
别泡太久。程母拍了拍他的手，语气难得温和。放心，妈心里有数。林薇站在一旁，温温柔柔地递上毛巾。阿姨，擦擦脸。程母满意的点头，看向程墨川。微微这孩子比某些人懂事多了。程墨川嘴角的笑意淡了几分，没接话。他抬头望向远处的山峦，不知怎么突然想起于婉然。他从来不会这样殷勤的讨好母亲，可每次程母生病，他却总是默默守在床边熬药、擦身、换床单，从不抱怨。墨川，程母的声音打断了他的思绪。发什么呆？程墨川回过神，摇了摇头。没事。他顿了顿，突然开口：妈，我和婉然的事，您答应过不干涉的。程母笑容僵了一下，随即摆摆手。行了，知道你还惦记他，腿好了，我也懒得管你们的事。程墨川心头一松，像是卸下了一块大石。是啊，母亲的腿好了，婚礼也办完了，等回去后，一切都会回到正轨。他和于婉然还能像以前一样。晚上，程墨川坐在套房的露台上，指尖夹着一支烟，却没点燃。林薇推门进来，身上只裹着一条浴巾，发梢还滴着水。墨川哥，怎么一个人在这儿？他走近，手指轻轻搭上他的肩膀。程墨川侧头，目光落在他脖颈上的红痕，昨晚他失控时留下的。他皱了皱眉，心里突然涌上一股烦躁。微微，他开口，声音有些冷。婚礼虽然办了，但婉然还是我老婆。林薇手指一僵，随即故作懂事的点头。我知道的，我不会让婉然姐难做的。程墨川神色稍缓，你很懂事，我很感激你。林薇低头，长发遮住了他眼底的阴郁。墨川哥喜欢谁，我就喜欢谁。程墨川伸手揉了揉他的发顶，语气温和。回去吧，早点休息。林薇乖巧的应了一声，转身离开。程墨川望着他的背影，心里却莫名空了一块。他拿出手机，犹豫了一下，还是没给于婉然发消息。算了，等回去再说吧。第二天返程的路上，程母兴致勃勃地计划着回家后的安排。微微以后就住家里吧，反正客房空着也是空着。程墨川握着方向盘，淡淡嗯了一声。林薇坐在副驾驶，低头摆弄手机，嘴角挂着若有若无的笑。程墨川透过后视镜看了他一眼，突然觉得有些陌生。明明该像这样陪在自己身边的是于婉然。手机突然响起，他随手接起。喂，程先生，您有一个到付件需要签收。程墨川皱了皱眉，什么东西？不清楚，文件袋装的。他漫不经心地应了一声，放门口吧，让管家签收。挂断电话。他很快把这件事抛到脑后。车子驶入别墅区时，夕阳正好。程墨川心情莫名好了起来。他想，待会儿见到于婉然，要好好和她谈谈，告诉她母亲不会再干涉他们了，告诉她他爱的始终是她，告诉她之前的一切都是他身不由己。车子停下，他推开车门，脚步轻快地走向大门。管家迎上来，手里拿着一个薄薄的文件袋。先生，您的快递。程墨川随手接过，指尖触到印制的边缘，突然有种不好的预感。他拆开文件袋，暗红色的本子划了出来，离婚证，登记日期今日。程墨川站在原地，阳光依旧温暖，可他却觉得浑身发冷。他没撤销离婚申请吗？程母瞥到那本暗红色的离婚证，眼底闪过一丝得逞的笑意，却又很快压了下去。他故作惋惜地叹了口气，语气里却藏不住窃喜。这样也好，他总算是识相了。什么？昨晚啊，程母慢悠悠地开口。管家说他在你们房门外站了好一会儿才走。空气安静了一瞬，程墨川的呼吸一顿，耳边嗡鸣一声，仿佛有什么东西在脑海里轰然炸开。昨晚，他想起林薇缠在他身上时，他娇声问他：墨川哥，你后悔娶她吗？而他在情欲的混沌里，竟顺着他的话，低低的应了一声后悔。现在回想起来，婉然一定是听到了。他的脸色瞬间惨白，双手攥紧。伯母，林薇突然出声，眼眶泛红。您别说了，都是我的错。你有什么错？要不是他，够了！程墨川厉声打断，声音沙哑，都回房间去。他的语气冰冷。程母和林薇对视一眼，终究没再说话。林薇推着程母离开，客厅骤然安静下来，只剩下程墨川一个人站在那儿，呼吸沉重。他踉跄地走到沙发旁，颓然跌坐下去，目光死死盯着茶几上的离婚证。今天早上，他明明该亲自去民政局撤销离婚申请，可他只是随口对于婉然说：你去撤销吧，等我陪他们玩2天，一切还和以前一样。而于婉然只是低着头，轻声应了一句：好。现在回想起来，他的语气平静，就好像他早就打算离婚。程墨川的胸口突然涌上一阵窒息般的闷痛。他想起昨天婚礼上，于婉然站在角落里，安静地望着他，眼泪无声地滑落。他想起昨晚他在情欲里迷失，亲口对另一个女人说后悔。他想起今早他漫不经心地让他去撤销离婚申请，而他竟真的去了，只是不是撤销，而是领了离婚证。不可能！他低喃出声，手指颤抖着拿起那本离婚证，仿佛这样就能证明他是个谎言。可刚硬清晰，日期刺目，他真的和他离婚了。这个念头像一记重锤，狠狠砸在他的心脏上，疼得他几乎喘不过气。他猛地站起身，抓起车钥匙就往外冲，可刚走到门口，又骤然停住。离婚不一直是自己想要的吗？程墨川坐在沙发里，盯着茶几上的离婚证。客厅没开灯，外头的雨下得很大，雨点砸在窗户上，噼里啪啦的响。他伸手去摸烟盒，发现已经空了，捏点了扔进垃圾桶。垃圾桶里还有半杯冷掉的咖啡，是不记得哪天出门前于婉然给他煮的。你胃不好，少喝点。他每次都心疼地看着他，他喝了半杯，剩下的倒掉了。现在想想，他好像总是在说这种话。别熬夜，记得吃饭，少喝点酒。他听烦了，觉得他啰嗦，可这会儿屋子里静得吓人。他突然很想再听他说一句，哪怕就一句。程母从楼上房间出来，轮椅在地上咔嗒咔嗒的响。他瞥了眼茶几上的离婚证，嘴角动了动，像是想笑，又压住了。走了也好。他坐下来，端起茶杯。他那种性子本来就不适合咱们家。程墨川没说话。要我说，他早该走了。程母拍了拍他的肩，你看看他这2年，整天摆着张脸，活像谁欠他似的。妈。程墨川开口，嗓子有点哑。怎么？我说错了？程母放下茶杯。他要是真懂事，当初就不该拦着你接电话，害我。够了！程墨川突然吼了一声，程母吓了一跳，茶杯差点打翻。程墨川喘了口气，声音低下来：您回房间吧。程母瞪了他一眼，起身走了。屋子里又静下来。程墨川往后靠近沙发里，闭上眼睛。他想起昨天婚礼上，于婉然站在角落里，看着他挽着林薇的手走红毯，他没说话没闹，就只是站在那里，眼泪无声的往下掉。他当时看见了，心里刺了一下，但很快又被别的事岔开。现在想想，他那时候是不是已经决定要走了？手机响了，是林薇发来的消息：墨川哥，我想喝粥，要不要让保姆炖点汤？他没回。厨房里还放着于婉然常用的围裙，浅蓝色的，洗得有点发白。他总爱穿那件围裙给他煮醒酒汤，因为他应酬多，经常喝到半夜才回来。有一次他喝多了，吐得厉害，
他蹲在卫生间给他拍背，他嫌他烦，推了他一把，他撞在洗手台上，腰上青了一大块。第二天他酒醒了，看见他弯腰的时候皱了下眉，才想起来昨晚的事。疼不疼？他问，他摇摇头，把早餐推到他面前。趁热吃。程墨川突然站起来，走到厨房，拿起那件围裙，布料很软，上面还有一点淡淡的油烟味。他攥紧了，又松开。雨越下越大，窗户上全是水痕，外头的树被风吹得东倒西歪。程墨川站在窗前，看着自己的倒影，他忽然想起于婉然最怕打雷，以前下雨天，他总是缩在他怀里，把脸埋在他胸口。他嫌他粘人，经常推开他，说多大的人了，还怕这个？现在雷声轰隆隆的响，屋子里空荡荡的，没人往他怀里钻了。他摸出手机，拨了于婉然的电话。您好，您拨打的电话已关机。机械女音冷冰冰的，一遍遍重复。程墨川站在那儿，听着雨声和忙音，突然觉得心里空了一块。他从来没想过，他真的会走。他盯着离婚证上于婉然的脸，突然想起第一次带她回家时的场景。那时他母亲坐在客厅的沙发上，冷着脸上下打量于婉然，茶杯重重的搁在茶几上。这就是你找的女朋友？于婉然背挺得笔直，手指却悄悄攥紧了衣角。妈，他当时一把搂住于婉然的肩膀。我就是非他不娶。他记得母亲气得摔了杯子，而他拉着于婉然头也不回的走了。那天晚上下着大雨，他们在路边小店躲雨，于婉然的头发被淋得湿漉漉的。你妈会不会永远不喜欢我？管他呢。他把他冰凉的手揣进自己口袋里。我喜欢你就够了。那时候的于婉然会因为他一句话就脸红，会在他加班时偷偷跑来公司送宵夜，会在他喝醉时一边埋怨一边给他煮醒酒汤。程墨川的手无意识地摸索着照片上于婉然的脸。后来一切都变了，那通电话来的不是时候，他们刚结束一场亲热，于婉然累得蜷在他怀里昏昏欲睡。母亲的电话响起时，他难得的耍了小性子。今晚别接，好不好？他犹豫了一下，把手机调成了静音。第二天清晨，医院的电话像一盆冰水浇下来，母亲突发脑溢血，因为没人接电话耽误了最佳抢救时间，瘫痪了。病床前，母亲抓着他的手哭。要不是他拦着你接电话，他回头看见站在病房门口的于婉然，脸色惨白。从那以后，一切都变了。他开始经常加班，因为不想回家面对两个女人的战争。每次推开家门，不是听见母亲在摔东西，就是看见于婉然在默默收拾被吐了一身的衣服。你能不能别跟他计较？有天晚上，他烦躁地说：“他是个病人。”于婉然正在给他熨衬衫，闻言手抖了一下，熨斗在袖口留下一道胶痕。对不起，他轻声说：“我明天给你买件新的。”他看着他的背影，突然发现他瘦了很多，以前合身的睡衣现在松松垮垮的挂在身上，露出一截纤细的手腕。你最近是不是没好好吃饭？他问。吃了。于婉然摇摇头，继续熨衣服。后来他渐渐习惯了这样的生活，习惯了回家看见于婉然苍白的脸，习惯了母亲无休止的刁难，甚至习惯了于婉然越来越沉默的样子。直到那天婚礼，他挽着林薇的手走过红毯，余光瞥见站在角落的于婉然，她穿着最简单的连衣裙，眼泪无声的往下掉，却没有抬手去擦。那一刻他心里突然刺了一下，但司仪的声音很快打断了他的思绪。现在程墨川盯着离婚证上的日期，突然意识到于婉然已经很久没有对他笑过了。上一次是什么时候？好像是半年前。他难得准时下班回家，发现他趴在餐桌上睡着了，面前摆着已经凉透的饭菜。他把他抱起来时，他迷迷糊糊睁开眼，对他笑了一下。你回来了。后来呢？后来母亲在楼上喊人，他放下他去了母亲房间。再回来时，他已经收拾好餐桌，去厨房洗碗了。程墨川猛地站起身，走到衣柜前，一把拉开于婉然的衣服，整整齐齐地挂着，他什么也没带走。程墨川突然觉得呼吸困难，他想起昨晚林薇问他后不后悔结婚时，他说的那句后悔。现在他终于知道后悔是什么滋味了。程墨川第二天准备开车去于婉然可能待的地方，临走时他只说让林薇好好照顾母亲。林薇乖巧着点头答应，小心地问道：“墨川哥是要去找婉然姐姐吗？”程墨川愣了一下，没有回答。程墨川的车刚开走，林薇脸上的笑容就垮了下来，她甩掉拖鞋，光脚踩在大理石地面上，冲着厨房喊：“王妈，给我倒杯冰美式。”程母的轮椅吱呀一声从书房转出来。微微该做复健了。林薇翻了个白眼，慢吞吞走过去。阿姨，墨川哥不是说您能走了吗？医生说要巩固。程母皱眉看着他的脸，先把药拿来。厨房里飘着中药苦涩的味道。林薇捏着鼻子把药碗端出来，程母刚喝一口就吐在地上。这么烫，于婉然从来不会。我又不是于婉然。林薇把碗重重一放，刚刚程母吐出来的褐色药汁溅在真丝裙摆上，她尖叫一声。我新买的裙子。程母盯着地上那滩药渍，以前于婉然会立刻跪下来擦干净，连眉头都不皱一下。那丫头总能把药晾到刚好入口的温度，还会备好蜜饯。阿姨，发什么呆？林薇抽出纸巾胡乱擦了擦。走吧，不是要做复健。康复室里，程母扶着双杠艰难挪步，林薇坐在旁边玩手机，头也不抬地说：“阿姨加油哦，过来扶着我。”程母气喘吁吁的呵斥，林薇撇撇嘴，不情不愿地走过去。程母的手刚搭上她肩膀，她就夸张地叫起来：“您指甲掐到我了！”娇气。程母甩开她。于婉然，又是于婉然。林薇突然提高嗓门：“她那么好，您怎么不留住她？”程母被噎住了，她看着眼前林薇不耐烦的样子，忽然想起于婉然素净的脸，那孩子总是安安静静的，任她怎么发泄都没有丝毫怨言。去顶楼露台。程母摇了摇头，那个女人压根配不上他们家。微微可能只是不适应，她顿了一下又说：“医生说要练上下楼梯。10层楼。”林薇瞪大眼睛：“当初不是你说要照顾我？”程母脸上的笑垮了下来。墨川可是听见了。林薇不耐烦地应了一声，程母的心里泛起嘀咕：今天微微这孩子是怎么了？林薇扶着程母一步步往下走，汗水把她的刘海粘在额头上。走到7楼拐角时，程母脚下一滑，整个人往前栽去。林薇下意识伸手，却在碰到程母后背时突然改变了动作，狠狠推了一把。啊！程母滚下楼梯，最后一级台阶上，她艰难地抬头：“微微，你为什么推我？”老太婆，你真以为我想伺候你？林薇慢悠悠走下来。现在于婉然走了，墨川哥身边只需要一个女人。程母的眼睛瞪大，似是不相信那个一向温柔懂事的微微会对自己下此狠手。她看见林薇掏出手机，在自己逐渐模糊的视线里挤出2滴眼泪。墨川哥，阿姨摔下楼了，都怪我没扶住。远处传来急促的脚步声，程母最后看到的是林薇藏在阴影里得逞的微笑。她的眼睛慢慢无神，恍惚间她好像看见于婉然蹲在病床边，轻声问：“妈，要喝水吗？”程墨川急匆匆来到医院，
护士推着担架床匆匆而过，上面躺着满头是血的程母。怎么回事？他一把抓住林薇的手腕，眉头紧皱。我妈怎么会从楼梯上摔下来？林薇眼眶瞬间红了，眼泪一颗颗滚落下来。莫川哥，都是我不好，阿姨说要练习下楼梯，我扶着她，可是她突然脚滑，他的指甲深深掐进掌心，硬是憋出2滴眼泪。刚才在救护车上，医生告诉他程母脑部受创，很可能再也醒不过来了。这个老不死的，终于，他差点没忍住笑出声。程墨川盯着他通红的眼睛，突然注意到他嘴角有一丝来不及收起的弧度。你很高兴？他眯起眼睛，林薇心里猛地一颤，小心翼翼地抬眼。怎么会？我是太害怕了。他抽泣着靠向他肩膀。莫川哥，你不会怪我吧？程墨川没推开他，轻轻拍了拍他的背。坐在急救室外面，他想起刚才开车满城找于婉然，闺蜜家没人应，常去的咖啡厅店员说好几天没见到她了。他真的走得无影无踪。要是婉然在，这个念头突然冒出来，扎得他心口发疼。婉然肯定会第一时间发现母亲不舒服，会提前在楼梯铺防滑垫。会。程先生，医生急匆匆走过来，你母亲情况不太好，需要立即手术。林薇在一旁小声啜泣，程墨川却突然想起什么，家里装了监控。于婉然上个月跟他提过，说怕程母复健时出事，特意在楼梯转角装了摄像头。当时他还嫌他多事，他想起刚刚林薇那抹笑，觉得肯定事出有因。我去打个电话。他松开林薇，走到走廊拐角。林薇看着他的背影，悄悄擦了擦眼泪，嘴角又忍不住上扬。这下好了，老东西昏迷不醒，于婉然滚蛋了。程家女主人终于是自己了。查一下楼梯间的监控。程墨川压低声音对助理说，要今天下午3点到4点之间的。挂掉电话，他靠在墙上，突然觉得无比疲惫。刚才找于婉然时，花店老板说看见他拖着行李箱上了一辆车，怀里还抱着个纸盒，好像是什么婚纱。老板回忆道，都破成那样了，还当宝贝似的抱着。程墨川怔怔地站在原地，是那件他母亲留给他的唯一一件设计，被林薇不小心踩烂的那件。莫川哥，林薇不知何时跟了过来，怯生生地拽他袖子，手术同意书要你签字。他低头看着这张楚楚可怜的脸，突然觉得陌生。这个在他面前永远温柔小意的女孩，刚才那一闪而过的笑容违和无比，希望是自己想多了。他接过手术同意书，签了字后，他轻声安慰林薇，没事，不怪你。林薇哽咽地开口，下午找到婉然姐了吗？程墨川刚要开口，手术室的医生出来说送的及时已无生命危险，还需要好好照顾。程墨川点点头，刚要掏出手机让助理找个护工，一旁的林薇打断他，莫川哥，让我将功赎罪吧，我一定能照顾好阿姨。程墨川看着眼前一脸关切的女孩，心想或许是自己搞错了，微微一向贴心，他点了头，转身回家拿程母的换洗衣服。程墨川的车在医院停车场急刹停下，甩上车门，大步走向住院部电梯。电梯门缓缓关闭，他掏出手机看了眼时间，林薇半小时前发来消息说程母睡下了，让他不用急着回来。可他还是开得很快，不想待在那个空荡荡的家里。程墨川放轻脚步走进病房，手刚搭上门把，就听见里面传来啪的一声脆响，像是手掌拍在肉体上的声音。老不死的！林薇的声音压得极低，怎么还不死？程墨川愣在原地，透过门上的玻璃窗，他看见林薇背对着门站在病床前，原本柔顺的长发凌乱的散着。他又一次扬起手，狠狠打在程母露在被子外的腿上。从那么高摔下来还活着。林薇揪住被脚猛地一按，程母毫无反应。让我照顾你，以为我会像那个贱人一样伺候你？做梦去吧！程墨川的手指在门把上收紧。这个歇斯底里的女人和他记忆中温柔小意的林薇判若两人。他每说一个字，自己心里就颤抖一下。原来这才是他的真面孔。你知道每天给你擦身有多恶心吗？林薇突然掐住程母的脸，等你死了，就没人再来打扰我和莫川哥哥了。程墨川刚要推门，口袋里的手机突然震动，他退回到门外的长椅上，手机屏幕的光映在他苍白的脸上。助理发来的监控视频正在播放，画面里林薇扶着程母走下楼梯，程母踉跄了一下，林薇犹豫了一下，那双本该拉住程母的手狠狠推了一把，砰！程母的身体滚下台阶，而林薇站在高处，嘴角勾起一抹得逞的笑，才故作惊慌地尖叫起来。程墨川的手指猛地收紧，指节泛白，他不敢相信这个在他面前永远温柔体贴的女孩，背地里竟能做出这种事。他忽然想起于婉然出车祸那次，当时程母一口咬定是于婉然推了他，而林薇作证说亲眼所见。于婉然躺在病床上，右臂打着石膏，脸色惨白地解释，不是我。可没人信他，自己甚至亲自把他送进了电击室，逼他认错。爸，把那次车祸的监控调出来。他的声音沙哑。半小时后，另一段视频传了过来，程墨川死死盯着屏幕，画面里程母好端端地站着，林薇伸手推了一下于婉然，于婉然不受控制地跌向前方，撞到了程母。程墨川抿着嘴角，原来真的不是他。轰！刺耳的刹车声中，于婉然像片落叶般被撞飞出去，而林薇则快步拉过程母，拍了拍衣服上的灰，两人窃窃私语，然后冷眼看着他倒在血泊里。程墨川的心里突然酸涩无比，他想起那天于婉然被送进医院时，右臂骨折，额头上全是血，而他呢？他站在病床边，第一句话是：你为什么要推我妈？手机啪地掉在地上，程墨川弯腰去捡，却发现自己的手抖得厉害。他想到这半年来于婉然日渐消瘦的身体，想起他半夜偷偷哭时压抑的抽泣声，想起他被程母诋毁后默默流泪的双眼。程总，助理小心翼翼地发来信息，要报警吗？程墨川抬起头，眼睛里布满血丝，把这2段视频拷下来。他反复观看于婉然被推出去的那一瞬间，他的眼睛瞪得很大，里面盛满了震惊和绝望。而在车祸视频里，他被撞飞前最后1秒，还在徒劳地伸手想去拉住程母。婉然，他捂住眼睛，滚烫的液体从指缝间渗出来。病房里突然传来仪器的警报声，医生护士冲了进去。程墨川机械地站起身，看见林薇匆匆跑来，脸上还挂着泪。莫川哥，阿姨好像又……一记耳光狠狠甩在他脸上，林薇踉跄着撞在墙上，不敢置信地瞪大眼睛。程墨川把手机砸在他身上，监控视频正好停在林薇推人的那一帧。解释。林薇看着铁证如山的画面，腿一软跪在地上。我真的是不小心的，阿姨突然滑倒，我当时太慌张就……闭嘴！程墨川掐住他脖子，护士们惊恐地看着这个一向温文尔雅的男人像头暴怒的狮子，直到保安赶来拉开他，林薇才瘫在地上大口喘气。程墨川面无表情地甩下一句：你最好祈祷妈没事。程墨川把林薇推进医院空置的检查室，反手锁上门。林薇踉跄着站稳，
莫川哥，他伸手想拉他的衣袖，程莫川退后一步躲开。等我妈醒了，你亲口跟她解释。林薇的眼泪立刻涌出来。我真的不是故意的，你相信我。闭嘴！程莫川转身离开，听见程母病床方向传来动静，程母醒了，医生匆忙赶去检查。程莫川站在病床前，看着母亲干裂的嘴唇动了动。是林薇推的我，是有些心肠。我知道。程莫川递过水杯，监控拍到了。程母突然抓住他的手。婉然的孩子真的走了吗？他的眼神浑浊，声音嘶哑。没想到婉然照顾我才是最舒服的时候。程莫川愣在原地，他从未想过母亲会在这时候提起于婉然。张医生犹豫地开口：程先生，关于之前于小姐的治疗，什么治疗？就是电击治疗。张医生压低声音：林小姐说是您授意要加量的。程莫川猛地站起来：我从来没下过这种指示。张医生赶紧递上平板电脑，画面里于婉然被绑在治疗床上，脸色惨白。林薇的声音从镜头外传来：再加一次，程总要让他记住教训。这不是我。程莫川的喉咙发紧，这是什么时候的事？您送他来治疗后的第2天。张医生擦了擦汗。林小姐说那2天要特别关照。程莫川怔住了，他想起那天来接于婉然时，他蜷缩在墙角发抖的样子。程莫川的拳头砸在墙上。莫川哥，我真的不是故意的。林薇在走廊上尖叫，程莫川大步走过去，一把拽住他的胳膊。你让人给他电击？他的声音在发抖。是阿姨让这么干的，你相信我。我妈让你拍视频了吗？程莫川把他拖到治疗室门口，让你撒谎说是我指使的吗？护士们惊恐地让开路。程莫川把林薇按在治疗床上，被医生只说了一个字：做。程莫川面无表情地看着里面被固定在治疗床上的林薇，她的长发散乱地铺在白色床单上。准备开始。张医生低声说。林薇剧烈地挣扎起来，束缚带深深勒进他的手腕。莫川哥，我知道错了，求你。电流声响起，他的身体猛地弓起，尖叫声被口中的护具堵住，变成沉闷的呜咽。他的手指痉挛地抓着床单，身上的裙子被汗水浸透。程莫川冷冷地看着这一幕，恍惚间，他仿佛看到躺在那里的是于婉然，他也是这样被绑着，也是这样痛苦的挣扎，但那时候没有人来救他。加大强度。程莫川说。林薇的眼睛惊恐地睁大，他疯狂摇头。当更强的电流通过时，他的身体像离水的鱼一样剧烈抽搐，眼泪鼻涕呼了一脸。程莫川想起那天来接于婉然时，他就那样安静地坐在墙角，脸色苍白。看到他时，下意识地瑟缩了一下。那时候他怎么就没发现异常？怎么就没看出他经历了什么？程莫川突然说。林薇瘫在床上，喘着粗气，他的目光涣散，哪里还有平时优雅得体的样子？程先生要继续吗？张医生问。程莫川点头。关他2天。他顿了顿，就像他对婉然做的那样。走出医院大门，他抬头看了看，暗暗下定决心，等处理完这些事，一定要把于婉然找回来，哪怕他恨他，哪怕他不原谅他，他也要亲口对他说一声对不起。手机在口袋里震动，是助理发来的消息。查到于小姐可能去了南方的一个小镇。程莫川握紧手机，第一次感到了一丝希望。早上，于婉然难得睡到自然醒，他睁开眼，盯着天花板看了好一会儿，才意识到这里不是程家那个冰冷的卧室，没有需要6点准时起床准备的早餐，没有等着伺候的婆婆，也没有程莫川。他摇了摇头，赤着脚踩在地板上，推开窗户，潮湿的海风夹杂着咸咸的味道扑面而来。楼下早点摊的老板娘正在炸油条，滋滋的声响伴随着香气飘上来。醒得正好。林晓从厨房探出头，手里端着刚买回来的豆浆。油条马上出锅，你先去洗漱。于婉然坐在餐桌前，小口喝着热豆浆。今天有什么打算？林晓一边刷手机一边问。要不要去海边走走？我想去趟布料市场。于婉然放下豆浆杯。妈妈留给我的那件婚纱，我想试试修补一下。布料市场在城东的老街区，坐公交车要40分钟。于婉然站在拥挤的车厢里，透过窗户看着陌生的街景，阳光透过玻璃照在脸上，暖融融的。他意识到这就是自由的感觉。市场里人声鼎沸，于婉然蹲在一家老店前，仔细挑选着蕾丝花边。老板是个慈祥的老人，带着老花镜帮他比对颜色。这款进口蕾丝很适合修补婚纱。老人推了推眼镜，于婉然的指尖轻轻抚过蕾丝的纹路，突然听到身后传来急促的脚步声。婉然姐，他回头看见林朗抱着一摞书，他气喘吁吁地停在他面前。你要的婚纱设计资料，我托朋友带来的。于婉然接过书，是最新一期的国际婚纱设计和几本专业工具书。他翻开封面，手指轻轻抚过那些精美的刺绣图案，心里有了个决定。这太贵重了。他抬头看向林朗。没事儿。林朗擦了擦额头的汗，露出一个腼腆的笑容。我姐说你以前学设计还拿过大奖，这算什么？回程的车上，林朗开着车，于婉然突然发现，这个记忆中跟在他们身后的小男孩，已经长成了一个轮廓分明的青年。饭后，林晓一边洗碗一边突然说：“我弟是不是天天往这儿跑？”于婉然正在整理今天买的布料，闻言手上一顿，他就是来送些资料。得了吧！林晓甩了甩手上的水珠，促狭的笑了。那小子从初中就暗恋你，记得那年暑假你来我家住吗？他天天躲在房门缝后面偷看。门铃突然响起，林朗站在门外，手里拎着2杯奶茶。路过看到新品上市，他的目光扫到姐姐揶揄的笑容，耳根立刻红了起来。进来吧。于婉然接过奶茶，没有再接话。于婉然坐在临时搭建的工作台前，小心地展开那件被踩坏的婚纱。她穿好针线，一针一线地开始修补。缝到一半时，针尖突然扎进了手指，她看着渗出的血珠出了神。需要帮忙吗？林朗的声音从门口传来，他手里拿着创可贴，有些局促地站在那里。没事不用。林朗放下创可贴，但最终什么也没说。于婉然把最后一根线头剪断，婚纱腰间的裂口终于修补平整。修好了。林晓推门进来，于婉然把婚纱挂回衣架，接过茶杯。比想象中容易，就是有几处绣线颜色不太配。谁看得出来？放店里卖都没问题。不卖。于婉然摇头，这是我妈留下的。林晓没再多说，只是拍了拍他的肩。晚上想吃什么？林朗今天买了条鱼，说要做酸菜鱼。他还会做饭。于婉然有些意外，装模作样呗。教程看了3遍，鱼鳞都没刮干净。林晓撇嘴，待会儿你去厨房看一眼，别让他把厨房炸了。于婉然笑了笑，跟着他往楼下走。厨房里，林朗正手忙脚乱地按住滑溜溜的鱼，菜刀在砧板上磕得咚咚响。见他们进来，他抬头，马上好，再给我5分钟。鱼都快被你剁成泥了。林晓嫌弃地拎起一片切得歪歪扭扭的姜。你这刀工，狗看了都摇头。第一次做，总得练练嘛。我来吧。林朗赶紧让开位置，但又没完全走开，就站在他旁边递调料、拿盘子，时不时问一句：“盐够吗？火要不要调小点？”酸菜鱼的香味渐渐飘满厨房。林晓靠在门框上，忽然说：“对了，程莫川找过我。”于婉然的手顿了一下，但没停，继续往锅里撒了把葱花。问你在哪儿？林晓哼了一声，我说不知道，他还不信，非要我传话，说他后悔了，想见你。
姐，你理他干什么？我没理啊，就是转述一下。林晓耸耸肩，反正婉然也不会回去。不会。于婉然把火关掉，声音很平静。林朗递过来一个碗，故意岔开话题。尝尝汤咸不咸？他接过，低头喝了一口，刚好。林晓嚷嚷着饿死了，林朗手忙脚乱的盛饭。于婉然把鱼装进大碗里，没人再提程墨川。程墨川站在病房门口，透过玻璃窗看着里面正在接受检查的母亲，他的脸色比前几天好了许多，已经能靠着枕头坐起来。程先生，您母亲恢复的比预期好。主治医生走过来，翻着病历本，脑部淤血已经吸收了大半，语言和运动功能都在逐步恢复。谢谢医生。程墨川点点头，目光却仍停留在母亲身上。护工小张从病房里出来，手里端着水盆。程先生，老太太刚才说要见您。程墨川深吸一口气，推门而入。程母靠在床头，目光落在他身上。妈，您感觉怎么样？他在床边坐下，拿起床头柜上的橘子开始剥。程母的嘴角抽动了一下，他盯着儿子手上的动作，突然说：“你要走了？”程墨川愣了一下，他没想到母亲会这么直接。我请了小张照顾您，他很专业。去找他。程母的眼中闪过一丝复杂的情绪。程墨川把包好的橘子放在母亲手边。对，我要去找婉然。他直视母亲的眼睛。我已经错过太久了。我不拦你。程母慢慢移开视线，看向窗外。3小时后，程墨川坐在飞往南方的航班上，机舱里灯光调暗，大多数乘客已经入睡。他盯着窗外漆黑的夜空，思绪万千。助理发来的消息显示，于婉然最后出现的地方是南方一个小镇。他想象着见到他时的场景，他会不会还在生气？会不会根本不愿见他？飞机遇到气流轻微颠簸，程墨川抓紧扶手。我们会和以前一样的。他低声对自己说。飞机开始下降，取行李、打车、入住酒店，所有动作都像是按了快定键。第二天一早，他就按地址找到了那栋临河的老房子，敲门无人应答。程墨川皱眉，又敲了敲。婉然，隔壁的门开了，一位老太太探头出来。找小鱼啊，他搬走了。程墨川愣住，搬去哪了？这我可不知道。老太太摇摇头，好像是跟那个常来的小伙子一起走的，高高瘦瘦的，人挺和气。程墨川的胸口像是被人重重捶了一拳。小伙子，难道是？他强迫自己冷静下来。阿姨，您知道他们往哪个方向去了吗？或者婉然有没有留下什么联系方式？小鱼经常去那家婚纱店，可以去问问。程墨川道谢后立刻赶往婚纱店，柜台后的老板娘抬头看他，看什么类型？我找于婉然，听说她在这里工作过。老板娘的眼神立刻变得警惕。你是谁？我是她。程墨川顿了顿，她丈夫。哦。老板娘拖长音调，上下打量他。老板娘转身整理布料。他跟小林去市里了，说要开什么工作室，具体地址我可不知道。程墨川正要再问，店门又被推开，风铃清脆的响起来。王姨，上次那批扣子。熟悉的男声在身后响起。程墨川猛地转身，正对上林朗惊讶的目光。两人对视1秒，林朗先恢复了常态。程先生，真巧啊！他晃了晃手里的布料样品，来定做衣服。程墨川喉咙发紧。婉然在哪？林朗把样布放在柜台上，动作从容。他很好，不用担心。我要见他，恐怕不方便。林朗笑了笑。他现在很忙，新工作室刚起步，又要准备参赛作品。参赛？程墨川打断他。全国婚纱设计大赛，他没告诉你吗？林朗故作惊讶。哦，对，你们已经离婚了。程墨川的拳头在身侧握紧又松开。带我去见他。这得问他愿不愿意见你。你算什么东西？凭什么替他决定？凭他现在选择不见你。林朗平静地说，眼神却毫不退让。凭他最需要人的时候，是我和我姐陪在他身边，而不是你。风铃声又响了，程墨川听到了熟悉的女声。林朗，还没好吗？于婉然推门进来，手里拿着一卷设计图纸，头发随意挽在脑后，几缕碎发垂在耳边。他抬头正要说话，目光却猛地定在了站在柜台前的男人身上。程墨川，他瘦了些，眼睛里烧着他熟悉的那种执拗的光。婉然，程墨川向前迈了一步，于婉然转身就往外走，一把抓住林朗的手腕。我们走。婉然，程墨川大步追出来，拦住他们。他伸手去抓于婉然的手臂，却在碰到他之前被林朗一把隔开。别碰他！林朗侧身挡在两人之间。程墨川的目光越过林朗的肩膀，死死盯着于婉然。我很想你，婉然。街上行人好奇地看过来，于婉然深吸一口气，拍了拍林朗的后背。没事儿，你去车里等我。林朗犹豫了一下，低头看他确认。这个自然而亲密的互动让程墨川咬紧了后槽牙。等林朗走远，于婉然才正视程墨川，阳光照得他眯起眼。说吧。我知道是林薇做的。程墨川声音发紧。推我妈下楼的是他，之前那些事也都是他设计的。监控录像我看了，他自己也承认了。于婉然点点头。就一个。程墨川准备好的所有解释都堵在喉咙里，他以为他会愤怒，会哭，至少该有点反应。可他只是站在那里，神色平静。我妈也不反对了。他急切地补充。他现在在福建，我请了最好的护工，我们可以重新开始，就像以前结婚前一样。程墨川。于婉然打断他。不用道歉。于婉然把碎发别到耳后。我该谢谢你，要不是你那一出，我现在还在给你们程家当免费保姆。裁缝店老板娘探出头来。小鱼，你的扣子。于婉然应了一声，转头要走。程墨川一把拽住他。你要怎么样才肯原谅我？跪下来求你可以吗？当众道歉，我把公司股份转给你。于婉然甩开他的手。程墨川，你到现在还不明白吗？他声音很轻。我不要你的钱，不要你道歉，我只要你道歉，我只要……他指了指自己心口。这里不再为你疼了。马路对面，林朗按了下车喇叭。于婉然头也不回地走过去。程墨川站在原地，看着他熟练地拉开副驾驶门，看着林朗轻声帮他系安全带，看着那辆白色 SUV 驶离他的视线。老板娘靠在门框上咂嘴。啧，早干嘛去了？程墨川慢慢蹲下来，捂住脸没说话。车里，林朗从后视镜看了眼于婉然。还好吗？于婉然盯着窗外飞驰的景色。空调开大点，冷。林朗伸手调高温度。设计大赛的样衣明天到，要去看吗？于婉然点点头，只是还有些愣神，似乎还没缓过来。红灯亮起，车停下。林朗突然说：婉然姐，你做什么我都支持你。于婉然转头看他。你知道我拆我妈那件婚纱时想什么吗？他眼睛低垂着。我在想，有些东西破了就是破了，
就算缝起来，针脚也永远在那里。林朗识趣地点点头，绿灯亮起时踩下油门。程墨川的黑色轿车不远不近的跟着那辆白色 SUV， 雨水模糊了视线，但他死死盯着前方那辆车，指节在方向盘上泛白。白色 SUV 拐进一个小区，停在一栋6层居民楼下。他看见于婉然下车，林朗撑开伞绕到他那侧，伞面自然的朝他倾斜，仿佛已经这样做过无数次。更让他愤怒的是，于婉然接过钥匙，熟门熟路的打开了单元门，他们住在一起。程墨川甩上车门冲过去，雨水瞬间浇透了他的衣服。于婉然正要上楼的两人同时回头，于婉然回头看到他，嘴唇抿成一条直线。你们同居了？程墨川的声音带着怒意。才分开多久，你就和他同居？林朗上前一步，程先生，请你冷静，滚开！程墨川一拳挥过去，正中林朗下巴，伞掉在地上，溅起水花。程墨川，于婉然尖叫着推开他，蹲下去扶林朗。你没事吧？林朗抹了把嘴角的血丝，摇摇头。雨水顺着程墨川的头发往下滴，他站在楼道口，看着于婉然扶起林朗。你疯够了没有？于婉然挡在林朗前面，动手打人算什么本事？程墨川喘着粗气。你们住一起，关你什么事儿？于婉然从口袋里掏出钥匙，看清楚，这是林晓的房子，我暂住客房，林朗住他姐家，有问题吗？林朗拉了拉于婉然的袖子，算了，上楼吧。抓住楼梯扶手婉然，我们谈谈。谈什么？于婉然转过身，谈你怎么骗我签离婚协议，谈你妈折磨我2年，还是谈你说着和林薇没什么，转眼就和他上了床？我知道错了。程墨川声音发抖，我从来没想过真离婚，我是要去撤销离婚申请的。于婉然突然笑出声，那为什么没去撤销呢？程墨川张了张嘴，没说出话。我来告诉你为什么。于婉然一步步走下台阶，因为你当时觉得听你妈的话更重要，因为你觉得反正我跑不掉，因为他停在最后一级台阶上，你根本没那么在乎。林朗在楼上咳嗽了一声，婉然要关楼道门了。于婉然抬头应了声，马上。他看向程墨川，你走吧，别再来找我。程墨川抓住他的手腕，我不能没有你。松手。于婉然声音很冷，不松。林朗3步并作2步冲下来，他让你松手。程墨川一拳又挥过去，这次林朗躲开了，两个人扭打在一起。住手！于婉然使劲拉开他们。程墨川，你够了。程墨川喘着粗气，你就向着他，我们7年的感情比不上认识几个月的小白脸。7年。于婉然冷笑，最后2年，你妈故意把热水洒我手上，你说忍忍就过去了，我每天睡4小时照顾她，你说这是应该的。他声音开始发抖，现在跟我说感情。楼上有人推开窗户，大半夜的吵什么吵？林朗拉了拉于婉然，走吧。于婉然甩开程墨川的手，我累了，真的，这2年已经把我对你的感情耗光了。他转身上楼，别再来了。程墨川站在原地，看着楼道灯一层层亮起来，最后在3楼熄灭，雨声越来越大，他浑身湿透的站在楼下，抬头看着那扇黑漆漆的窗户。过了很久，他慢慢走回车里，于婉然关上门，把湿漉漉的伞靠在墙边。林朗坐在沙发上，用纸巾按着嘴角，血已经止住了，但皮肤还是泛着青紫。我去拿药箱。他转身去翻柜子，林朗看着他忙碌的背影，突然开口，婉然姐。他头也没回，继续翻找。我喜欢你。于婉然的手顿了一下，然后继续翻出碘伏和棉签，走回沙发旁。别乱动，我给你消毒。他动作很轻，棉签沾着碘伏擦过他的伤口。林朗微微皱眉，但没躲。我不是一时冲动。林朗看着他，从高中开始我就喜欢你。于婉然放下棉签，平静地说，我现在不想谈这个。我知道。林朗笑了笑，我只是想告诉你，我可以的。于婉然把药箱合上。林朗，我刚结束一段7年的感情，现在只想好好比赛，拿奖，重新开始我的事业。我明白。林朗点头。于婉然没说话，转身去厨房倒水。他的手机在茶几上亮了一下，林朗瞥了一眼，是一条陌生号码发来的视频。他没多看，只是把手机往他那边推了推。于婉然回来时，顺手拿起手机点开。视频里，林薇被绑在电机椅上，脸色惨白，浑身发抖。镜头外是程墨川冰冷的声音：“够了吗？”于婉然的手指猛地收紧，呼吸停滞了一瞬。他想起自己曾经也被这样对待过，被送进所谓的治疗室，被电击，被强迫认错。而现在，程墨川用同样的方式报复林薇，还发视频来问他消息了吗？他冷笑一声，直接回复：“始作俑者发这种视频，是想让我夸你大义灭亲。”发完，他直接拉黑了这个号码。林朗察觉到他的情绪变化，轻声问：“怎么了？”没事。于婉然把手机扔到一边，继续讨论参赛作品吧。林朗没多问，只是点点头，从包里拿出设计稿。面料我已经联系好了，明天可以去看看实物。接下来的几天，程墨川没再出现。于婉然和林朗每天泡在工作室里，修改设计，调整细节，他们的配合越来越默契。林朗总能精准地理解他的想法，甚至提前准备好他需要的材料。你以前学过设计？于婉然有些意外。林朗摇头，看过很多你的作品。我的作品？林朗笑了笑。高中时你不是经常在美术课上画婚纱吗？那时候我就觉得你将来一定会成为很棒的设计师。于婉然愣了一下，他完全不记得自己高中时画过什么。你可能不记得吧？林朗低头整理布料。那时候我胖，总被人欺负，是你站出来骂了他们。虽然可能是因为姐姐。于婉然努力回想，隐约记得是有这回事。所以你要相信。林朗抬头看他，眼神认真。你真的很好，不要为了不值得的人生气。于婉然怔了怔，心脏像是被轻轻捏了一下。他低头继续缝制样衣，声音很轻。谢谢。晚上回到家，于婉然洗完澡出来，发现林朗在厨房煮面。饿了吧？他头也没回。马上好。于婉然靠在门框上，看着他熟练的打鸡蛋、撒葱花，突然觉得心里某个角落松动了一点。于婉然正在工作室里调整样衣的腰线，门铃突然响了。林朗去开门，脸色瞬间冷了下来。程墨川站在门口，西装革履，手里捧着一大束白玫瑰，身后停着一辆货车，几个工人正在往下搬东西。婉然在吗？程墨川的声音有些哑。林朗挡在门口，他不想见你。程墨川没理会他，直接朝里面喊：“婉然！”于婉然放下针线，走出来看到程墨川，眉头一皱：“有事儿？”程墨川的眼睛亮了一下，快步上前，却被林朗拦住。我买了全城最好的婚纱材料。程墨川急切地说：“进口蕾丝、真丝缎面、手工刺绣都在车上，你想要什么都有。”于婉然扫了一眼货车，面无表情。不需要。还有，程墨川从口袋里拿出一份文件。市中心那家黄金铺面，我买下来了，可以给你开工作室。于婉然冷笑一声：“程墨川，
你觉得我缺这些？不是，程墨川的声音低了下来。我只是想弥补你。弥补？于婉然冷笑。用钱？程墨川的呼吸有些急促。我知道错了，婉然，我真的知道错了。他的眼眶发红，声音颤抖。你想要什么都可以，只要你能原谅我。于婉然转身要走，程墨川突然冲上前，一把抓住他的手腕。你再给我一次机会，就一次。林朗立刻上前推开他，松手。程墨川踉跄了一下，突然从西装内袋掏出一把小刀。林朗瞳孔一缩，下意识护在于婉然前面。可程墨川没有攻击任何人，而是将刀尖对准了自己的手臂。婉然，他的声音带着哭腔。如果我受伤了，你会心疼吗？于婉然冷冷地看着他，程墨川，你疯够了没有？程墨川的手在发抖，刀尖已经划破了皮肤，血珠渗出来。我只是想让你看看我，看看我有多后悔。于婉然的眼神没有丝毫波动。你就算死在这里，我也不会多看你一眼。程墨川的脸色瞬间惨白，刀当啷一声掉在地上。滚！于婉然转身走进工作室，把你的东西都带走。程墨川站在原地，眼眶通红看着于婉然。林朗冷冷看了他一眼，关上了门。门外，程墨川缓缓蹲下身，捡起那把刀，血顺着他的手臂滴在地上。工人小心翼翼地问程总，这些材料扔了。程墨川的声音沙哑，全都扔了。他摇摇晃晃地站起身，走向车子，背影颓然。工作室里，于婉然继续缝制样衣，针线穿梭，动作利落。林朗给他倒了杯温水。没事吧？于婉然接过水杯，摇摇头。他能找到这里，说明已经查过我参赛的信息了。要换地方吗？不用。于婉然冷笑。他爱怎么疯怎么疯，跟我没关系。林朗看着他，欲言又止。于婉然抬头。怎么了？你真的不心疼？于婉然的手顿了一下，随即继续缝制。不心疼。他的声音很轻，却很坚定。程墨川坐在酒吧角落，面前的威士忌空了3瓶。再来一杯。他敲了敲吧台，声音沙哑。酒保犹豫了一下，先生，您已经喝了很多了。我说再来一杯。程墨川猛地提高音量，引得周围人侧目。酒保叹了口气，给他倒了半杯。最后一杯了。程墨川没说话，仰头一饮而尽。烈酒灼烧着喉咙，胃里翻江倒海，可他只是麻木地坐着，眼神涣散。婉然，他低声呢喃，胃部突然一阵绞痛，他弯下腰，冷汗瞬间浸透衬衫。酒保慌了，先生，您没事吧？程墨川摆摆手，摇摇晃晃站起来，却在迈步的瞬间跪倒在地，鲜血混着酒精吐在地上，周围一片惊呼：叫救护车，快！程墨川被人扶起来，视线模糊间，他似乎看到于婉然站在门口，皱着眉看他。婉然，他伸出手，却抓了个空，幻觉。他自嘲地笑了，任由自己被抬上救护车。3天后，程墨川出院，医生警告他在喝酒会要了他的命，可他只是沉默地穿上外套，径直去了市中心最高档的婚纱店，把你们店里最贵的婚纱都拿出来。他甩出黑卡，让模特一件件试。店长不敢怠慢，立刻安排。程墨川坐在 VIP 室，看着一个个身材姣好的模特穿着华丽婚纱走出来，眼神却越来越阴郁。换一件，再换，不是这种风格。终于，他猛地站起来，一把掀翻茶几。都不是他，你们没有一件像他的。店员吓得后退，店长战战兢兢地问：先生，您说的是？于婉然。程墨川红着眼眶，他设计的婚纱才有灵魂，你们这些都是垃圾。他踉跄着往外走，却在推门的一瞬间僵在原地。街对面，于婉然和林朗并肩走着，手里拿着咖啡，有说有笑。程墨川的血液瞬间凝固。婉然，他冲过马路，不顾飞驰的车流。于婉然听到声音回头，眉头立刻皱了起来。程墨川，程墨川站在他面前，呼吸急促。我看到你设计的婚纱了，真的很美。于婉然冷淡地移开视线，谢谢，让一让。程墨川拦住他，那场婚礼真的不是我想要的，是林薇和我妈设计的，我从来没想过娶她。与我无关。于婉然拉着林朗要走，程墨川一把抓住他的手腕。你看看我，你看看我现在变成什么样子了？他的声音哽咽，胡子拉碴，哪还有半点从前意气风发的样子？于婉然甩开他的手，眼中满是厌恶。你变成这样，是你自己的选择。这句话像刀子一样捅进程墨川心脏，他呆立在原地，看着于婉然转身离开。红灯亮起，于婉然和林朗走向马路对面。程墨川望着他的背影，突然笑了。是啊，都是我活该。就在这时，一辆闯红灯的跑车疾驰而来，直冲于婉然而去。婉然，程墨川几乎是本能的冲过去，用尽全力将他推开。砰！刺耳的刹车声中，程墨川的身体被撞飞数米，重重摔在地上。于婉然跌坐在地，震惊地看着血泊中的程墨川。他艰难地抬头，对他露出一个苍白的笑。你没事就好。然后彻底昏死过去。于婉然站在医院走廊，双手沾着程墨川的血，微微发抖。林朗递给他一杯热水。医生在抢救了。于婉然没接，只是盯着手术室的门，声音沙哑。为什么？为什么？为什么？林朗沉默了，只是轻轻拍了拍他的肩膀。于婉然闭上眼，泪水无声滑落。他恨他，恨他的欺骗，恨他的懦弱。可当他满身是血倒在他面前时，他的心脏还是狠狠揪了一下。手术灯熄灭，医生走出来，病人暂时脱离危险，但需要观察。于婉然点头，目光落在病床上。程墨川做了一个很长的梦，梦里没有那通电话，没有母亲的瘫痪，没有离婚协议，更没有林薇。梦里，他和于婉然依然住在那个阳光充足的公寓里。他梦见自己下班回家，于婉然正坐在阳台上画设计稿，见他回来，抬头一笑。今天怎么这么早？他走过去，从背后抱住他，下巴抵在他饭顶。想你了。于婉然笑着推他，少来，洗手吃饭。餐桌上摆着他最爱吃的红烧排骨，于婉然的手艺还是那么好。妈今天打电话了，于婉然给他盛汤，说周末让我回去吃饭。程墨川点点头，好，我陪你一起去。梦里的一切都那么美好。心电监护仪的声音将程墨川拉回现实。他睁开眼，刺眼的白光让他下意识皱眉，全身的疼痛提醒着他，这才是现实。病房里空荡荡的，没有那个温暖的家，没有那个爱他的于婉然。程墨川眨了眨眼，把眼角的泪憋了回去。门被轻轻推开，于婉然走了进来。程墨川猛地抬头，眼中迸发出希望的光芒。婉然，你是原谅我了吗？对不对？于婉然把水果放在床头柜上，神色平静。不是呢。程墨川的笑容僵在脸上。我很感谢你救了我。于婉然说，所以我会照顾你到出院。程墨川死死盯着他，试图从他眼中找出一丝动摇，可那双曾经满是爱意的眼睛，如今只剩下疏离。不用了。程墨川突然笑了，笑得比哭还难看。这是我欠你的。于婉然没说话，
只是倒了杯水递给他。程墨川没接，而是轻声问：如果当初我没有骗你签离婚协议，如果没有如果。于婉然打断他。程墨川，婚礼那晚你在临危床上说的后悔2个字，已经彻底断了我们之间所有的可能。程墨川的呼吸一滞，心脏像是被狠狠攥住。好好休息吧。于婉然转身离开。既然不用我来照顾，那就再也不见。门关上，程墨川终于崩溃，他抓起枕头狠狠砸向墙壁，又扯掉手背上的针头，鲜血顺着手腕流下，可他感觉不到疼了。撕心裂肺的哭喊声回荡在病房里，他恨自己，恨自己的愚蠢，恨自己的懦弱，更恨自己亲手推开了最爱的人。可现在说什么都晚了，他多希望这只是一场噩梦，醒来后还能看到于婉然睡在他身边。可现实是，他再也触碰不到她了，就像他梦里那个温暖的拥抱，终究只是虚幻。于婉然站在领奖台上，聚光灯打在他身上，手中的奖杯沉甸甸的，台下掌声雷动。林朗坐在第一排，笑得比他还开心。这个奖要感谢所有支持我的人。他的目光落在林朗身上，尤其是那个一直相信我能行的人。镜头立刻切到林朗，他有些不好意思地摸了摸鼻子，眼里却满是骄傲。庆功宴上，所以于婉然抿了一口酒，看向林晓，你觉得我和林朗合适吗？林晓翻了个白眼，你俩腻歪3个月了才来问我。于婉然脸一红，我是认真的。废话。林晓一把搂住他，我弟暗恋你多少年了，现在终于修成正果，我高兴还来不及。林朗正好走过来，听见这话，耳朵尖都红了。姐，林晓哈哈大笑，把于婉然往他怀里一推。行了行了，不打扰你们。林朗顺势牵住于婉然的手，紧张吗？有一点。于婉然小声说，毕竟以前我结过婚。不用讲以前。林朗亲了亲她，我们的婚礼只属于我们。婚礼当天，阳光明媚，于婉然穿着自己设计的婚纱，站在花门下。林朗一身笔挺西装，紧张的手心冒汗，真漂亮。林妈妈拉着于婉然的手，眼眶发红。我们家朗朗有福气。林爸爸在一旁点头，以后就是一家人了。于婉然鼻子一酸，这种被珍视的感觉，她已经很久没有体会过了。音乐响起，她挽着林爸爸的手臂，一步步走向林朗。而在教堂最后一排的角落，程墨川静静地看着这一切，他看着于婉然脸上幸福的笑容，心脏像是被一只无形的手狠狠攥住。他终于懂了于婉然那时的痛。当初他和林薇那场荒唐的婚礼上，于婉然是不是也像他现在这样，站在角落里泪流满面？台上的新人交换戒指，林朗小心翼翼地给于婉然戴上，然后低头吻她。掌声中，程墨川的手机突然震动起来。程先生，电话那头是医院焦急的声音，您母亲她想见您。程墨川握紧手机，最后看了一眼台上笑靥如花的于婉然。婉然，他在心里轻声说再见。程墨川推开病房门，一个玻璃杯擦着他的额头砸在门框上，碎片四溅。滚出去！程母嘶哑的声音从病床上传来。我说了不要你，我要婉然。护工王阿姨站在墙角，手臂上有一道新鲜的抓痕，见到程墨川如见救星。程先生，老太太今天已经赶走3个护工了，非说他们不如于小姐细心。程墨川走到病床前，声音干涩，婉然不会来了。程母浑着的眼睛盯着他，都怪你，要不是你离婚。程墨川他弯腰捡起掉在地上的药片，突然笑了。是啊，都怪我。第二天，程墨川站在精神病院门口，手里攥着一份文件。程先生，你要见他吗？医生问道。不必了。程墨川将文件递过去，转身离开，身后传来林薇歇斯底里的尖叫。程墨川，你不得好死！他脚步未停，径直走向停车场。这样的诅咒，他早已听习惯了。葬礼那天下着细雨，程墨川站在墓碑前，等所有人都离开，他才缓缓跪在泥水里。母亲临终前抓着他的手说：“妈这辈子最后悔的就是拆散你和婉然。”他当时只说了一句：“晚了。”处理完母亲的后事，程墨川独自去了他们曾经的家。推开门的时候，他恍惚听见于婉然的声音：“回来啦，饭马上好。”可是什么都没有。他在这里呆坐了一整天，闭上眼睛，任由泪水落下。于婉然正在阳台上浇花，一只手摸着她微微隆起的小腹。老婆，尝尝这个。林朗系着围裙从厨房探出头，手里举着汤勺，新学的玉米排骨汤。他笑着走过去，就着她的手尝了一口。好喝。林朗得意的挑眉，那当然，我可是照着妈给的食谱做的。手机突然震动起来，是林晓发来的消息。婉然，听说程墨川把公司卖了，去瑞士了。于婉然的手指蹲在屏幕上。怎么？林朗凑过来看，随即了然的捏了捏她的肩膀。夜里下起小雨，于婉然靠在床头翻设计稿，却总是走神。林朗洗完澡出来，湿漉漉的脑袋蹭她颈窝。想什么呢？于婉然没回答。林朗关上台灯，把她搂进怀里。听说他走之前把林薇送进了精神病院，程家老宅也卖了。雨滴敲打着窗户，于婉然叹了口气。于婉然看到林朗担忧的目光，转而笑了笑，只是觉得有些唏嘘。那么大的企业，说卖就卖了。林朗观察着他的表情，确定他真的没有难过，才松了口气。要不要休息一下？我给你泡杯蜂蜜水。好啊。于婉然点点头，看着林朗走向茶水间的背影，目光柔和。窗外的梧桐树沙沙作响，他想起多年前第一次去程家时，也是这样的一个午后。那时的程墨川意气风发，牵着他的手说以后要带他环游世界。现在他真的去了远方，只是身边再也没有他。林朗端着杯子回来，温热刚好。睡前，林朗像往常一样给他按摩有些浮肿的小腿。于婉然靠在床头，突然说：“其实想想，如果没有那些事，可能也不会有现在的我。”林朗抬头看他，我是说，于婉然轻抚着肚子，可能就不会遇见你，不会有这个宝宝，也不会开这家工作室。林朗握住他的手，后悔吗？怎么会？于婉然微笑，我很喜欢现在的生活。睡吧。林朗亲了亲他发点。明天产检要早起。产检结束后的医院里，于婉然遇见了程家的老管家。于小姐，老人局促地站着，您气色真好。他邀请老人一起坐。李叔最近好吗？好。李叔搓着手，就是少爷走之前让我把这个交给您。他从包里取出一个牛皮纸袋，于婉然打开，里面是那本他找了很久的设计册，大学时画的初稿合集。他说物归原主。于婉然翻开扉页，自己当年写的那句给10年后的我们下面多了一行新字迹。对不起，没等到第10年。钢笔的墨迹有些晕开，
像是被谁打湿过。少爷他，李叔欲言又止，不太好。于婉然合上册子里书，我现在很幸福。老人红了眼眶，是该幸福。老婆，走吧，妈说让我带你回家吃饭。林朗的声音从背后传来，于婉然笑着和李叔告别。窗外阳光正好。